能上来！哎呀妈呀，真虎啊！能上来！衣服拽了，衣服拽了，拽了一会儿就干。真是录的一下子，缺心眼儿这玩意儿，是不是碰水里去了？咋下去了呢？给衣裳拆下来。公主，咱们家里就剩4个饼了，你给你和你孩子们分一分吧。哎呦我的妈！便便。好了，不要讲了。No no no no！你别笑。坐，握手，这个好。
咦？